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镜片600度。拆个包裹，是个耳机，看上去看不到一丝丝的破绽，很新很新的，一点断痕都没有。看一下插头的编码，好，原装410啊。故障是这好像是那个抖音上的粉丝啊。我们来插个手机试一下。好，我们拿个手机来试一下什么故障啊？线控可以啊。好，左耳这个右耳没有声音，但线控可以。好，我们试下麦克风行不行啊？好，麦克风可以。根部断线。接下来我们在显微镜下面进行操作，把它给除胶，然后焊接一下。好，刚没看好了。这个线纹还保留着，到时候我们胶啊在里面裹一下，然后让它更抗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试一下啊，看这个故障有没有消除。打开这个手机，打开音乐播放器。好了，两个都可以了啊。故障消除了，这边也有声音了，这边也有声音。我们试一下线控看行不行？线控是可以的啊。然后试一下看一下语音备忘录，打开一下录音试一下。好，没问题啊。好，可以的。这个呢，我们就是把它搞个抗拉环。先搞个小的抗拉环，这么小，把它给撑大一点，然后把它给卡到里面去。好的，像这样，然后放到这里面，摁一下，然后钳子呢把它给钳紧啊，把这个线夹紧，防止这个表皮啊和其脱落啊。你看，真正意义上的卡紧。好，捏扁就行了啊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把这个尾管呢往前拉一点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把这个套进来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打一点胶往回一拉不就行了吗？这就不需要演示了，很简单。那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